这个经济部打造的台北所谓产业园区，不管软硬体的技术，拢会当伫遮加速发展。请你跟我这样做，请你跟我这样做。两个无同款的所在互动无时差，这就是5G 的优势。你刚才的环境都是新东方流长实景拍摄。 VR 拍棒球动作真顺袂客气，好算人体验搁较真心。线上看点除了有搁较侪细节可以会议室，嘛会使单独讲。将他们的研发成果的产品在这边做一个实战的一个验证。 然后，如果说有缺失，或是有一些必须要改进，或是在提升改善的部分呢，都可以在这个场域发挥它最大的功效。台北所谓产业园区启用5G 的软硬体，证明讲会使提升效率。全台湾头一个将5G 技术应用伫公领域的是台南队。5G 的权利金的运用方面，不只是拿来作为这个电信公司的作为5G 铺设网络的一个钱而已，而且是能够成为技术真正落实在台湾。 相关应用甲建设4年，共要开55亿。未来像机场、工厂、车头，拢会有应用的设备甲服务能力来做模范。这个模式若成功了，才阁复制到国外，提升全世界能见度，为产业带来活水。